好，议长好，大家好哈。我针对这个校园性平调查这个事情啊，我有一些意见，就是说，我们希望呢，刚刚市长提到一个非常重要，性平，这个就是两性要平，要大家要平等，互相尊重，非常重要。这个是一个最基本的课题，就是要互相尊重。那我是针对于丰原高中发生这个问题的时候啊，因为我是在地的议员，我接到的都是学校的，不是老师，是学校里面的家长。家长们一直说还给丰原高中平静的这个教员生活。我现在我一直讲，我们应该要厘清的就是今天我们的教育问题呢，或许有出了许多的盲点，其中的盲点，在我个人的看法，就是我们的政治深入校园里面，教这个校园里面政治深入教育的工作里面过深。我很希望能够教育还给教育，政治给政治，不要政治力量深入校园里面，涉及太深的话，让我们整个学校里面教职员、老师各种的教育方法全部都被有一点害怕又扭曲。所以有一些家长跟我讲，丰原高中一直是在过去以来是在台中市或者全省里面要考入丰原高中，必须台中一中，再来就是台中二中，再来就是丰原高中。我们有好的品性，那忽然发生这个问题，谁都不愿意发生。为什么会发生这个问题？那也经过调查，而且教育局还有我们的各单位要调查的，也都经过调查。该惩处的老师或者该惩处的所有在该严处的，这个我们是强烈的要求，必须严处。如果你要当学校的老师，你要从事教育工作，你自己的秉性不好，我们要严格的把关跟要求。所以我也在这边拜托教育局，今后对于整个学校里面的人品，老师的人品要做很好的要求，不要把不好的那个师资的品格那带进到学校里面去。那我也希望大家开放，让学校呢，让还给校园，能够他们让他们能够很快乐、很自由的学生去学习，老师去快乐的来教学。记得以前我们在学习的环境是多么快乐，学校是多么我们多么怀念的地方。现在不要变成我们斗争。